Hello， 大家好，我是潘老师。我们就来看的是 ACT 对阵斗舞的第一局下半场。东学这边军工厂没有拿女巫，而是拿了一手雕刻家。因为现在的这个阵容，确实求生者已经找到了一个很好的方式来应对女巫啊。那么今天第一场的比赛也可以看到，就是几把女巫打下来都是非常吃力的啊，很难去取得优势。东学这边的话，搬掉了机械加佣兵。一个休息点，然后一个稳定的救人点，两个大哥一般的话，这边上来抓谁都不错啊。看东玄的一个技能怎么选吧。这套阵容的话，带个闪呢，感觉有囚徒有先知，感觉有点浪费。带个船呢，好像对吧？我也不需要前期传送去找一个对吧？软柿子捏，他会不会带个插眼？我在想这个问题啊，嗯。我觉得闪现可能东玄不一定会带，他可能会带插眼闪、插眼传送里面选一个吧。我觉得没必要带闪现啊。上来如果说能够比较快的找到囚徒和先知的话，这把东玄是一个比较舒服的一个保平，然后有机会能争胜的一个开局。来看一下，主要看前期第一波刷点，因为军工厂的话，他前期的一个追击节奏很快的，上来找到第一个人时间很快的，看看他带什么技能吧。第一个点过来这边，守墓带了一个闪，我的脸稍微的那么灼热了一点点。好，我们不去讨论这个啊。带个闪现，就是四个人谁都要抓吗？守墓人这边交铲，我交铲你抓不抓呢？交铲你总不好抓吧？东学这边带的是快踩，天赋上面他带的，我刚好瞄了眼，是那个封窗加底牌的。硬追守墓啊，硬追守墓不好吧？这追守墓，外面有个先知一顶，虽然说你打五刀是一个二阶，但这时间消耗的可就有点久了。守墓人这边八秒钟以后下一个铲子，看这边先知在看了，先知在看了，鸟有的一刀。这边的话，东玄这一刀骗出来，但是守墓可以顶着这个鸟，在鸟差不多时间结束的时候，去找个地方交个铲子，再拖你一轮。而东玄这边，由于他这些刀没有打，其实前期的存在，哎，鸟被破了，但前面这边还能稍微拖一拖，还能稍微拖一拖。这边大不了吃你一刀嘛。东玄这边打一刀的话，守墓这边就交再交块铲子。其实东玄这边刚才如果说凶一点的，可以选择就用雕像，来打一下伤害，然后再看看能不能闪现跟一刀。这样的话击倒守墓人外面是四台机啊，不，三台机能交出能逼出闪现的守墓人这把就已经是成功了，能逼出这个闪现的话，什么前面来了风哥狐狸这边的话吃一刀到二阶的话，这边坟场一头，要不坟场一头来找这边的守墓，能找到吗？守墓这边好像已经拉到边沿了，那距离拉开了，虽然说狐狸这波没有能撞到，但是由于这边打了一个尸体刀，他是有插刀的，插刀完了之后距离还是拉开了。守墓人这边再拉，拉到快乐角这里的线圈踩掉，密码机只差一丝丝，那边再修坟场，这边躲了一手，这边这手躲的好像有点好，再砸，哎，没看到。东学这边显然刚才是没看见，不过还好，这边是两连雕像带走了这边的守墓人。密码机的话，这个进度，我觉得求生者来救风险还是蛮高的，因为现在的话，他首先可以干扰你们外置位的一个密码机，其实首先干扰这边的外面的一个治疗的一个过程，然后还能够去干扰外面的密码机。整体上来讲的话，求生者这两台密码机都在这边附近，有点伤求生者的节奏的。这边带到这个位置来的话，本来的话这边的话修完拍拍屁股走人去下一个点了，这边的话待会儿还得过来，那前锋应该是卡死就一波了啊，前锋卡死就一波，这样的话会是一个最稳的一个选择。外面两台先修嘛，这边的密码机待会儿留给其他人，前锋这边是吃了一个雕像的伤害，那要不我卖了。卖了好像也不错啊，东玄这边的话他是没有挽留的嘛，我们知道没有挽留，但求生者这边应该是能慢慢判断出来。狐狸这边炸乌鸦，坟场一头一波雕像没推住，应该是卖了，这个卖了我觉得挺好的啊，卖了的话首先这边外面的队友呢，虽然说可能会受到稍微受到一点威胁吧，但是
就不会给到那个监管者第二波无缝连接的一个节奏。万一前锋这边过来没救下人，或者救下来吃个双倒，对吧？我这边挂飞这个守门人以后，直接再挂上这个前锋，密码机可能一时半会儿也脱不开啊。这时候东学的节奏就来了，然后我这边选择卖掉，你这边追其他人，追球都好，球都手上有手电，对吧？前锋这边过去把那边快乐角的两台密码机啪啪一点，然后再过来先执行完以后再过来把那个密码机给补上，基本上就够了啊。前锋这边是选择来补那个球图密码机，让那个先知过去啪啪一点也可以啊。这两台密码机真的啪啪一点啊，99%98%是不是啪一下，然后啪啪一下，对吧？那就啪啪啪。交个电，但是这边的雕像，哎，可以。前锋这边的话，密码机压好，点亮，对，前锋这边点亮，然后那边压机，然后前锋这边来一波撞救就可以了。这个电量的话，啊，这个球量的话，稍微远了一点点。这边坟场来找，因为东学这边闪现已经交了，所以他开门战是没有技能的。这一把的话，我觉得球人保平的面还是蛮大的，拉球过去突破你的一个防守。东学这边交雕像躲。现在是一个雕像真空期，救下来有薄命打一刀，怎么说？站着别动，我来帮你。密码机直接点亮。那这边前锋满状态，先贴门。你这边管不管我？东西这些缺传送40多秒呢。先知这边点完密码机以后，直接贴门去了。两边贴门，一个跳地窖。而且大家刚注意到啊，这个倒是没什么关系。我刚刚想说的就是，这边求者的一个修机的一个线路，先知那边的话，他是先修掉沙包的，就是二条这边的密码机，然后再去修里面那台。这样的话，他压好密码机以后贴门更近。不过好像他从小房过去的，哎，对，他从小房过去才这样的一个安排会更加好一点啊。他如果说是从其他地方过去的话，可能也就这样了啊。这边难道前锋还想再来救一波啊？没有，前锋这边的话好像是选择跑到那个先知这边去。东学这边9秒钟有传送啊，平局。这把的话确实挺难的，东学上来抓一个守墓人，对吧？抓完都二阶了啊，抓完都二阶了，确实是蛮难的。你这边的话只有就是前锋那边去救一波，那东学抓到节奏了，有机会能争一个三。抓不到的话确实不太可能说就凭借着自己再去抓人的那波时间点能够压住密码机来完成一个多抓的。好的，我们稍微看双方的第二局比赛。